子，你多大了还霍霍呀？霍家家呢，像坐月子似的。得练习练习坐月子。我拿你给我烧一个。是。阿妈，我坐过月子。我知道，我是说他俩呀，你说一个不找对象，是一个不生孩子，管他谁呢？给我生一个呀，生啥我都能歇罕呢，是不是？趁着我年轻照顾着。哎，你看看人这孩子多有正事儿，哎，马上就要坐月子来，你们也有点正事儿行不？问你谁呀？大姨，我叫香莲，这是秦顺风家吗？啊，是啊是啊。他在家吗？他不在。啊，我是他朋友。他没出啥事儿吧？没有，他能出啥事儿？整天傻吃捏睡的、啊，没出事儿就好。那我先走了啊！哎，别去！你说你这身板出来一趟多不容易啊！快快快，坐歇会儿，我这手有面，啊、来来坐下坐下。好，小美丽，给让让地方啊！哎，坐坐坐。哎，谁给倒杯水呀、啊？我你坐着啊！哎，坐着。哎呀，大姨，哎，包包子呢？啊。啥馅儿的？素馅儿的。哎呀，对你吃吧你。啊，没呢，我就想吃口素的。哎呀，太理解了，是钱顺风的朋友，都是咱家的客人。哎，大姨，快把这蒸上，蒸上。好嘞，给你添麻烦了，大姨，不好意思。没说的，没事没事，不算麻烦，就跟到自己家一样啊。哎，我也切个苹果呗。哎，好啊。你这几个月了？九个半月了。妈呀，那不要生了吗？可不就这两天了，多好啊。我也一直想要，可是钱顺芳吧，他老是忙。你这男孩女孩啊？上次做检查顺芳跟我说是个女孩。女孩好啊，我跟你说，女孩就是妈妈的小棉袄啊。你看我妈多幸福，三件大棉袄。大冬天我跟你说热都直冒汗。而且我妈还说了，不管俺们几个呀，给他生的是个什么玩意儿，他都稀罕。哎呀，可是我老公啊，天天也不知道咋的，回家就困，倒那家就跟死猪似的，瞅都不瞅我一眼。妈呀，你可别那么说他，在我那可不那样，不正眼珠子盯着我、哎，就怕我出点啥事儿。那我也不让他天天忙啥，你说？那能忙啥呀？公司那点事儿呗，天天喝酒。那你咋不劝劝他呢？身体不好啊，可关键是回家吐，吐完我还得给收拾啊。妈呀，喝几次喝的可难受了。我说你在我这吐完了再回去，不的就在那装坚强，要脸儿，就是要脸儿。下次你就照着吐完再回来。行，下次我就跟他说，哎，你说大晚上晃晃悠回家，多让你担心。损玩意儿，我跟他说好几回了，就是不听。你说多让人担心了，让你费心了。我挺担心你的，二姐。怎么的呢？你跟他给唠啥呢你啊？我不就跟他说我跟你二姐夫一直没要上孩子吗？你看人怀的。我怎么觉得我这嗓子眼儿有点堵的慌？那个小米意思，你给姐倒杯水。哎，那我喝呗。那个中了，这个东西你自己留着喝吧，有些事儿不能公用。那个，我刚才是不是憋哪儿了？那啥，你仨给我三个数啊，我兴许能憋回来。一二三，憋不回来，你谁呀？朋友啊，普通朋友吗？他跟我老公关系挺好的。好的跟一个人似的，是不？以前是，但是后来因为我呀，也经常吵架。小美丽儿，快扶你嫂子啊！不是大美丽儿，把你弟妹儿媳妇啊，不是，快，跟你是上屋里歇会儿去啊！这身板得歇着、啊、哎，大姨啊，他咋的了？没咋地，没咋地啊！大姨，哎，包子好了，别忘叫我。放心吧，包子一半会儿好不了了。哎，那为啥呀？哎呀，别问了，快点，小心一会儿驴踢你啊！你踢我干啥呀？你别说话了，给我拉起来。哎，二米呀、啊。你先别难过啊，咱俩那个分析分析，这里像不像是个误会？不用分析，大姐，这要是我大姐夫，不用像，他就是个误会。对呀，他现在是钱顺风。对呀，这个损种，竟敢跟我俩玩红杏出墙！你等他今年回来点，我要不把脚踢到嗓子眼里，我算他扁桃体长得结实。
你带啥回来了？野花啊！啊！我不告诉你了吗？路边的野花不要采吗？我知道啊，但我也知道啊，不采白不采呀，白采谁不采？大姐，来来来，把这野花给它插到花瓶里啊，老好看了。哎呦我的妈，吃包子呀，啥馅儿的哈？素的。素的素的吧，你吆喝啥玩意儿啊？你这，哎，你咋知道我爱吃素的呢？你这样啊，蒸好以后给我打包几个啊，多几个，然后我到公司吃去啊。陈春芳啊，哎，为了你的健康啊和安全，你还是在家吃。怎么呢？家里包子热乎啊，外边风多大呢？怕你呛着。哦。你万一那个韭菜糊你扁头体上，你不得憋死啊？我大姐子一点常识都不懂。韭菜叶子怎么能糊到这个扁桃体上呢？要糊也会糊到鼻孔眼里啊。没事儿，你把这个鼻孔眼堵上，腾就出来了。哎，小米粒啊，我记得你跟我说过，你有个朋友在网上开了个奶粉店，你把他微信号告诉我。二姐夫，那个你要这奶粉是不是你们公司搞活动要抽奖用的哈？不是。啊，我知道了。那你肯定是要给你们公司员工发福利，就是啥福利呀？我就要三罐，我这必须质量好的。我把他拉黑了。妈妈咋的了？妈呀，妈，啥事儿？不是妈，我就想问问你，就是过个两三天吧，你有没有功夫？我呀，啊，是咱家大闲人啊，除了做饭、洗衣服、看孩子，剩啥都不知道。哎呀，太好了，就这就行。你要干啥？我不是，到时候再告诉你们啊！哎呀，我上个厕所去。哎呀，我说孩子们呐，你看着没？这个陈顺风啊，他是想让我给别人伺候月子，太明目张胆了。小米粒，我问你，你是我亲妹妹不？是。大姐，你是我亲姐不？啊，我是你亲妈。妈妈。你只能给我伺候月子，你不能给别人伺候月子，你得给我做主啊！我二驴子倔了一辈子，没想到今天把钱顺芳那瓶老雪花给我闷倒了。打小驴啊！别开玩笑了，二驴子，你别哭了，这件事不是你一个人的事儿，是咱们全家人的事儿。对，哎呀，大姐啊，我想起一个事儿，多大岁数了还在这撒娇啊？大姐啊，哎，我记得咱家有个小太阳呢，你干啥呀？天冷了，我这办公室冷，我想办公室用啊。你是不是脚冷啊？对呀。那你把脚抱起来，搁怀里捂捂呗。脚抱起来咋捂啊？不会呀？啊？你学烧鸡呀？你是说勾帮子吗？对。那我得好好想想那烧鸡啥形象啊。哎呀，那不行，那我还得把两个腿打折揣到怀里边，来个大窝脖那嘎吱窝里，那不行，那难不成我完成不了。小米粒啊，咋这咋的了？不高兴啊？高兴那咋的了？二姐夫、啊、我给你讲个笑话呗。你讲吧。从前吧，有个白眼狼啊，死了。后来呢？没了。哎呀，你讲这笑话太冷了，都能滑冰了。这是咋的了？哎呀，老妈呀，包子啥时候熟啊？包子熟不了了，都在笼屉里都生气呢。我今天这气氛不对呀、啊，这是不是吃枪药了都啊？你说谁呢？你说谁呢？你说谁呢？我谁也没说。你说谁呢？哎呦，不是这是咋的了？这是啊？咋的？啊？疯狂。不是这什么乱七八糟的呀？这都是给我闭嘴啊！白眼狼今天看端详上写着
二米粒他三十二岁转过上门驸马郎戚家人也住上悔婚那儿真荒唐阴瞒妻子良心丧逼的今日生大堂这装置压只在两样的大堂上什么乱七八糟的穿越了这是啊耐人证得领啊不这干啥呢这是啊你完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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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干啥呀这是啊哎呦我的妈呀这什么乱七八糟这一家人哎呀哎呦妈呀你咋来了呢啊不是你这都啥月份了你还往外跑啊你这是干啥呀这没事吧妈妈你看哦，这么回事儿啊！哎呦，我的妈呀！你来来来，给我开价！哎，我你别动，你再把你给伤着了。哎，你这脸上这咋的了？我还以为你出啥事儿了呢。就是出事儿了，这不正审着呢吗？钱顺风，你就个陈世美，你就个臭不要脸的！今儿你要不告诉我这女的是谁，我就弄死你！她是谁？她是谁？她是谁？说，朋友嘛。哎，等会儿。师傅，哎，他们不知道咱俩啥关系啊？嗨，这没来得及跟他们说呢。嗨，我说他们咋误会我了呢？是这么回事儿。你别说了，说啊，说，来来来，你慢点。哎呀，就这两天的事儿呢，你说，哎呦，我的天哪，我就是这么回事儿。我呀，欠她老公一点钱，她老公呢，前段时间就出国到国外办工程去了。他呢就跑我公司来给我要钱来了，我也没钱呢，他就跟我说：“钱顺风啊，你不会因为这点钱跑了吧？”我说：“我能跑吗？我拖家带口的啊！你要不信的话，我天天到你家报道去。”就这么的，我天天到他家报道，四五个月了，我这钱呢也没周转过来，他这肚子可一天比一天大了。你想，我跟他老公是朋友啊，对吧？我不能不管呢。我就照顾他，就照顾了四五个月，他就挺感动，就说：“顺风啊，不行，这钱不要了。”那不行，我钱顺风做生意欠钱必须得还，我都说还了，你说你今天你还跑来干啥？不是，我好几天没看你人影了，我寻你别再因为我这点钱再想不开。妈呀，我有啥抢不开的？我欠钱欠多了我呀。所以我今天来就想跟你说呀，钱顺风那钱不要了。看见没有，就这么回事儿。就这么点事儿。惊天大妈妈，咱可以结案了吧？哎呦，孩子们，你们闻着没？我包子好了，包子好了。哎呀，我就想吃这口。哎，你慢点，我来扶你。媳妇儿，我扶你吃包子了。少来。哎，你说你欠钱，你怎么不跟我说一声啊？哎呀妈，这都是正常公司之间的业务往来，我都跟你说，让你跟着心烦。放心吧，这就是我钱顺风的一段逆风期，钱顺风马上就要刮回来。你又不缺钱，你怎么给分呢？你看，那死出呗。咋的了这是？赶紧跟吧，包子好了。哎呀，孩子，快！哎呀，天天我吃这个，哎呀，我就想吃这个，吃哪种？哎，咋的了？要露馅儿！哎呀，生了！喂，兄弟，你老婆要生了，你不信呐？不信你听啊，生了。